兄弟们实在看不惯那屠劫、欺男霸女、杀人越货的卑鄙行径。 又与林军，原本也是精锐之师，没想到有朝一日竟会这样狼狈。是温大哥请你来救我的。凌雨傲霜雪，谢谢。正义高浮云。 其实这里的流寇也不全是心狠手辣之辈，许多人皆因不愿离开故土长安，也不愿向伪帝效命，不得已流离颓废。不过眼下的长安，无论官府还是江湖，怕都已容不下我们了。即使再舍不得，也到了不得不走的时候。 忘恩负义的叛徒，你竟还敢回来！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你我早就该分道扬镳了。现在还嘴硬，哼！待我抓住你，先三刀六洞，再点天灯。 那日，我又与林军经历一夜血战，终于和弟兄们杀出一条血路，与左羽林军的同袍在城外会合。孰料行至怨灵之时，忽然遭逢金吾卫堵截，我等弟兄都是武艺出众之辈，若论单打独斗，金吾卫那些少爷兵哪是我们的对手？
那儿本是咱们最初建立的一处营寨，如今却被一群妖怪占据，不然咱们也不会到这归一林来讨生活。 交了过路钱，咋还借我的货呢？要不是我跑得快，我快晕死在车上。淋雨傲霜雪，正义高浮云。
乡骗人。没错。凌雨傲霜雪，这高浮云。方才，啊，崔令主说这说那，除了抱歉。看来那清凉，至于你问的哭，身上有一股很好闻的味道，又香又甜。可恨的崔远之，总是指使我做这做那，等我摘下那只蠢狼的脑袋就来找你。啊，莫忘了，你亲口答应过要给我糖吃。
今天从巨头村带来好多东西。今天从巨头村带来好多东西。当心，路上的那些小妖可不好惹。正义刚浮云。跟着小妖。都在这里了，遇见不少。青年到回来，啊！
拿到盔甲了。唉，想当年我又与林军披荆斩棘，何等威风！现在林军的伤势，想怎么样？
哈哈。